这款直升机以独特的纵列双引擎双螺旋桨布局，成为全世界最为著名的重型运输直升机之一。而这款直升机也是目前唯一现役的使用此类布局方式的直升机，以其杰出的稳定性和强悍的复杂环境适应能力，不仅深得美国陆军的喜爱，还远销至全球16个国家。这就是本期主角 CH-47支弩杆。而看到这些熟悉的作战画面，荧幕前的你是否知道 CH-47直升机已经多大岁数了？它可是比荧幕前的大多数人都要年长得多。该款直升机已经60多岁了。1961年9月21日，第一架最早期版本的支弩杆完成了首飞测试，从此开启了这种杰出直升机的军旅生涯。服役至今的支弩杆系列运输直升机已然陪伴美军征战了半个多世纪的历史。然而俗话说得好，新3年旧3年，缝缝补补又3年。由于 CH-47系列直升机本身的平台改进潜力较大，因此直到今天，美军依然继续使用着这款机型的后续改进型号。在2020年，波音公司就宣布首架 CH-47的最新特种作战改进型号 MH-47G Block 2已经如期交付给了美国特种作战司令部。作为全球仅有美军装备的特种作战版支弩杆，从外形上看 MH-47 和 CH-47 最明显的区别就是 MH-47 直升机在机头扛着一杆大枪，这是美军专门研制的直升机专用空中加油管。特种部队经常要执行渗透、侦察、营救等特种作战任务，所以对于直升机的航程有特殊要求。美军的特种直升机都配备有长长的空中加油管，就是为了适应这一需求。由于 MH-47 的旋翼很长，空中加油管必须要做得很长，伸出旋翼之外，以免旋翼打断加油管造成意外。而且由于空中加油管设计特殊又不能折叠，所以就形成了特种直升机特有的外形。不过这根加油管是可拆卸的，所以一般不需要时也可以拆掉，以混在普通直升机中掩人耳目。而 MH-47 除了继承了 CH-47 强大的载荷能力以外，还进行了很多针对性的修改。例如加宽了直升机两侧的机舱整流罩，并在其内部增加了防弹钢板，以此增强抗打击能力。同时增加了机舱两侧整流罩，增大了飞机内部空间，同时还让 MH-47 成为唯一一款可以自行在水上起降的特种直升机，也算是一个意外的收获。而因为这个特性，美国海军的海豹特种部队就经常到美国陆军第160特勤团借用 MH-47， 并且由于需要深入敌区作战， MH-47 在驾驶舱左右两侧的第一个舷窗都配备了 7.62 毫米 M134 加特林机枪，用于在被敌人发现时可以对敌人实施火力压制。在尾舱门两侧还各设置一挺 7.62 毫米 M240 机枪，同时该机采用了黑色涂装，便于在夜晚作战中隐蔽潜行。和一般的 CH-47 相比， MH-47 换装了全新的复合材料旋翼，并且对旋翼进行了修形，以减小飞行噪声。同时还在发动机尾口增加了红外抑制装置，发动机的红外热信号要明显小于 CH-47， 从而满足特种作战的需求。而最新的 MH-47G Block 2型则是特种作战版的最新型号。一方面通过使用新型复合桨叶、单独设计的轻量化燃油箱等措施，进一步减轻了自身的机体重量。另一方面，机首、机后等部位的强度得到了更大的增强，并通过使用新型配备了排气红外线抑制器的 T55GA 714A 发动机，使整机的红外特征得到进一步的减弱，从而增强了自身的隐蔽性。此外， MH-47G Block 2型在高原和高温环境下的作战能力也得到了进一步的强化，并应对了新的数字化航空电子设备以及飞控系统，从而使得该机的操控性得到了进一步的增强。而且并非只有特种作战版才有 Block 2型，非特战版的 CH-47 同样升级到了 Block 2型。就在今年的6月1日，德国政府在重型运输直升机的采购项目中，就最终决定采购60架 CH-47F Block 2型，而不是更加熟悉的 CH-53K 竹马王直升机。
目前德国一直在使用就是 CH-53G 超级竹马直升机，为何不选用同型号的最新型，而要换完全不同的支奴杆呢？首先就是价格问题。尽管此前美国就对 CH-53K 项目进行了风险控制，但是仍然出现了进度一拖再拖和成本飞涨的问题。原计划 CH-53K 在2015年就形成初始作战能力，然而直到今年4月份 CH-53K 才获得了初始作战能力，并且 CH-53K 的价格非常昂贵，最初的采购价达到了 1.2 亿美金，而直到第6批才将价格降到1亿美金以下。在竞争德国重型直升机的项目中， CH-53K 的价格仍然高达9160万美金，而 CH-47F Block 2的成本为3200万美金，几乎只有前者的1/3。较低的单价也使得采购更多数量的直升机成为可能，这意味着在满足德军需求的情况下，具有更大的灵活性。其次则是德国在做出决定之前彻底权衡了利弊以及风险。虽然支奴杆的最大载重能力不如种马王，但是其却被荷兰、意大利、英国、希腊等北约伙伴国家广泛使用。支奴杆的现代化能力是经过了考验的。最重要的是提高了德国和北约盟友之间的装备互通性。在俄乌战争的背景下，装备的通用性显得尤为重要。但对于美军，尤其是海军陆战队而言，为何宁可花费巨资也要购买 CH-53K 种马王，而不愿意继续用同样的价钱多采购 CH-47F Block 2呢？原因很简单，因为支奴杆确实无法代替种马王。首先是性能方面，支奴杆确实比不上种马王，另一个是舰载作业能力方面，支奴杆还有很多需要改进的地方。支奴杆的有效载荷为 10.8 吨，种马王则达到了 15.9 吨，支奴杆比种马王小了5吨左右。在载重即是正义的重型直升机中，两者差距可谓是相当大了。另外，支奴杆的最大飞行速度也仅仅和种马王的巡航速度几乎一致，所以种马王的航程也要强于支奴杆。虽然支奴杆的升限更高一点，不过对于海军陆战队而言，这一项要求并不显著。再考虑到舰载能力，支奴杆很少会被用于远程的海上作业。尽管美国陆军特种作战航空团的 MH-47 偶尔会进行舰载作业，不过这都是短程的，而且也不频繁。另外，支奴杆在海上执行一轮任务后就必须进行全面冲洗，否则盐水腐蚀将严重侵害支奴杆的系统，这对于长期的海上任务而言是致命缺陷。最后也是最重要的，就是现有的美国海军两栖舰船尚不具备容纳 CH-47的空间和对其进行维护的条件。种马王的最大高度有 8.46 米，长度有 30.2 米。支奴杆的最大高度尽管只有 5.7 米，但是其长度几乎与种马王一致，达到了 30.1 米。然而，种马王在其尾梁部位设计了专门的折叠机构，因此尾部可以折起来，这就大大减小了种马王直升机的舰载长度。而如果想要把支奴杆这种纵列式双旋翼布局的直升机折叠起来，几乎是不可能的。除了收纳尺寸外，纵列式布局的双旋翼往往需要着更大的着陆空间，这也会影响到美国海军陆战队其他飞行器的舰载作业。因此 CH-47 支奴杆目前也仅有美国陆军使用的最多，毕竟在陆地上可没有舰船上那些恼人的限制，并且谁又会拒绝一款便宜又实用的装备呢？好了，这就是本期的全部内容。如果综合价格与性能，你们认为支奴杆与种马王谁更胜一筹？欢迎将看法发表在评论区。我是火力军，我们下期再见。